好，好，可以。放松一下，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叫郑嘉玲，来自常州溧阳，我是区政府农经部的一名科员，事业单位的。事业单位。你的职业到底具体是做什么呢？一个是土地确权，还有一个是农村的产权交易这一块。土地确权的话，主要是就是去村里面丈量一下土地，产权交易就是村里面的固定资产什么的，做一个出租的登记手续。这个是事业单位的，挺活着工作，好像有点瘦哦。男人年轻时候不都瘦吗？六号。我感觉男嘉宾的发型有点像那个日本的一个演员，叫什么？小田切让啊，对，有点像，真的。但一出场就好像感觉。对，因为就是比较喜欢这种日式一点的发型，木村拓哉什么的，跟爱好可能有点搭边。哦，爱好，下面就会知道了。所以低调短片，先来了解一下男士。左手是工作，右手是生活，一手现实，一手梦想。工作中的我是一名事业单位的员工，一身正气，一本正经，朝九晚五，踏实稳定，令人羡慕，完成了我的父母对我的所有期待。生活中的我会让你们大吃一惊。我经历过两次恋爱，对方都是我喜欢的御姐类型的小姐姐，我希望能碰到喜欢这种类型的女孩子。哇，和你工作的常态反差真的蛮大的哈。对，应该都没想到，他刚说连名字我一个没听过。就之前说了一大堆，不是你要考虑到现在在另外一个房间，有八位家长，你想象他们的表情。我又不喜欢动漫。你女儿喜欢哎，小孩都喜欢呀，我对不对？是女儿找对象。动漫和动画的本质到底什么差别？这个问题我在心里藏了好久了。大家都有童年吗？小时候看一些动画片什么的啊，然后长大了之后看那些动漫，你就会发现，动漫里面不光是那些酷炫的场景什么的，它会有一些能让你设身处地的会思考的一些东西，但是动画片的话可能就只是一些陪伴过你童年的。哦，明白了。我觉得动漫呢不光是说让自己思考，其实是一种投射，人就会幻想去投入，因为自己本身本事没那么大嘛。是的，是的。所以看到很多像早期看的七龙珠，我经常幻想我是赛亚人，有朝一日，但是从来没实现过。对对对，所以每个人都把这个投射在里面。有道理哈，就是可能活出不一样的自己吧，因为你自己没法做到那种过到那种生活。不是，感觉他沉迷在里面。不是，我觉得欣赏可以，但是结婚肯定我家女儿要受罪，她的整个心思时间全部在里面了，那家务事都是我女儿一个人做了，我有一点不喜欢啊。你好，男嘉宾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以前有谈过女朋友，然后反对你玩这个 cosplay 吗？嗯，这问题还蛮犀利的和直接的啊。之前有过一个女朋友，她不是反对吧？她一开始也是不反对的，但是可能陪她的时间会有所减少吧，可能有些接受不了什么的。但现在的话，自己有工作，也有自己的生活，只是一种兴趣爱好，跟以前是不一样了。就说你变了，我觉得这个事儿其实真的还好，就像本我也不理解，但是我觉得只要是成熟的价值观，你就会相对的理解它存在的合理性，所以就没有必要去费解说为什么要喜欢 cosplay 啊。你自己可以不喜欢，但你不要误解他就行了啊，他很正常，也有自己正常的工作。然后我觉得更重要的是想了解你会喜欢什么类型的女生，对不对？我喜欢独立一点，强势一点，然后毒舌腹黑一些的。天哪！前面两个词大家都很理解，后面两个词，哇，你受虐
倾向有点严重。因为我喜欢的一些动漫的女生会偏向，你喜欢的类型都是那样子的。你举两个例子，然后我们后期把那个照片拿出来贴到你旁边啊。花物语的战场员黑姨，路人女主的侠之秋思雨，赤红之瞳的艾斯德斯。那你要再说说现场哪个女生觉得自带这种气质？谁最毒？对我。这样不太好吧？谁最毒谁最黑？跳两个出来。我希望女嘉宾不要介意啊。哦。我觉得六号跟七号可能稍微起来有一点，是吧？我觉得有一点吧，是吧？我觉得她是属于自虐型的，就是比较受虐，喜欢受虐的那种吧。哎，你女儿长得跟你不像哎，不像。她的妈妈也蛮漂亮，就胖了一点呀。要是年轻的时候也美的呀。我觉得这个男生。跟你家女儿的牵手率还是挺高的。不，我要给我女儿，我看中了。哎呀，我们这个两个妈妈抢险了。叫丈母娘看女婿，越看越欢喜。才第一个你就看中了。对。因为首先有一点什么呢？我有颜值控。对。因为女儿漂亮，妈妈也不丑，爸爸呢？你很帅，对，支持吧，支持。我想呢，找个女婿呢，你是帅帅的，对，对吧？这样我们一家走出去就说，啊，这家人颜值这么高啊，高颜值的一家人，高。好，这个男生有点意思，而且呢，喜欢的女生类型也很特别。第一轮选择，有缘相见，请考虑。请选择。有请各位长辈，欢迎，欢迎，欢迎我们的各位。我们首先来问一下庄老师，哎，你刚刚在这个对啊等待室，是不是会觉得聊了很多话题跟妈妈距离比较远？这个情况恰恰相反。哦。这个男生出来以后，我们所有的妈妈应该来讲对他的印象总体来讲还是不错的。八号的妈妈对这个男生情有独钟，还有七号的那个七号妈妈没怎么说话，但是我能感觉到他的眼神里面还是对这个男生还是比较认可的。言下之意感觉就是七号阿姨估计刚刚在等待是一句话都没说，只能从眼神来判断，是吧？确认过眼神吗？有一个话题，我说呀，你家这个女儿跟你长得好像不像吧？我可以回答吗？七号妈妈，可以啊，讲。这个是我的后妈。哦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哇，这个倒是我们不了解的一个故事，倒真的可以讲的。七号，所以七号阿姨是什么时候跟爸爸再组合在一起，就重新结合？六年前。所以我想问你，平时也是叫妈妈吗？我叫的。是跟爸爸刚刚在一起就叫了，还是？是的。是吧？我问一下七号，七号阿姨，您别紧张啊！我问一下，您今天为什么要来啊？为了我女儿找到一个如意的男人。你当时第一眼见到他什么感觉？好看。好看。就是当亲女儿一样疼，是吧？是的，非常懂事。今天您能陪他来，就证明一家人就是一家人，是吧？是的，谢谢您啊。哦，这是有人爆灯吗？哇，我们的八号阿姨爆灯了。哎呀，刚才那个庄老师说八号妈妈对这个小伙情有独钟，是吧？他女儿怎么没亮灯呢？我女儿没爆灯的时候我急死了，你知道了，我就看好她了，我就想冲进来，后来问那个保安就说，哎，你现在不能进去，哎呀，你不能。我们保安这么负责任呀？哎呀，我急死了，我就想来爆灯，我就看好一号男嘉宾了。不，哎，你真棒。哎，那八号你跟我们说说为什么没亮灯啊？因为他说他喜欢强势腹黑的女生，我觉得我不是这种类型的，然后我就没有亮灯。你再看看别的内容是不是综合大家的意，好不好？第二个呢？我和我的父母生活在一起，父亲和母亲都是49岁左右，父亲是一位银行职员，母亲是一名医生。父亲的话平时比较严肃，但是偶尔也会有比较活泼的一面，会跟我开些小玩笑。母亲的心思比较细腻，
家里一切琐事什么的都是由母亲来决定。家里的家教跟我的爱好可能会比较对立，因为家里的家教比较正统，比较严格。比如父母给我设立的门禁，十点之前要回家，也不准我在外面酗酒抽烟，所以我也养成了很多良好的习惯，从不抽烟酗酒，早睡早起，爱运动。我现在的工作比较的稳定，也符合我父母的希望，所以我会继续坚持做这份工作，但是对于我的爱好方面，我也会继续坚持下去。我爸妈对我在择偶上面的没有过多的要求，只是希望找一个人好一点的，孝顺一点的。但是我觉得我希望找一个比较独立一点的，能有自己的生活空间、生活爱好什么的。就是刚刚介绍的情况也很符合各位阿姨的要求吧，算吗？三号阿姨是对，对对对对对对。三号，家庭背景是挺好的，但是动漫呢，好像我不是很接受。就是我去问一下男嘉宾，你那个动漫花的时间大概占多少时间啊？出片的话是一年一次，那也不多啊。你还行吧？不，阿姨你就这么理解，你现在家里啊有五六块蜜蜡，你就一年买一块。这个概率是差不多的，都是爱好，是不是？我觉得妈妈那个担心是白担心的啊，因为她的家教很严，所以如果今天她动漫呢太多时间，她爸妈一定会管的。你放心，她爸妈管得好好的，已经管好送给你女儿了。刚刚从第二篇问下，我感觉她家教啊，还有家庭背景方面都是蛮好的，这点跟我比较像。你也是有门禁的是不是？我以前是8点钟之后我妈就会给我打电话，7点钟都会打电话。7点钟、哎、饭局刚开始就开始催回家了。不放心嘛，怕她太晚回来。阿姨太早了，8点。现在是12点钟以后。12点钟以后再回来。不是，以前不许回家，就是必须就到家。那还行。女孩严一点好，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你要真的谈恋爱以后，那比如约会到11点以后怎么办？我会搬出去。现在是因为现在房子还在建，就是已经买了房子，对，还在建。我、哦、买了房子了。哎，来，七号阿姨和女儿笑得这么开心。我觉得这个男孩还可以。听说你今天不是一个人来的。对，我今天带来我那个 MX 动漫社的那个社长，同时也是就是我们溧阳那边比较著名的动漫主持人。好，有请兔兔。哎呀，你为什么会当社长啊？因为长得漂亮吧。我今天呢是为我的社员来进行缘分争取的。我们这位男嘉宾呢不仅具备动漫的男生的优点，比如说他很可爱，然后也比较有趣吧，可以陪你们玩游戏，可以跟你们一起啊诗情画意浪漫旅行的男孩子。哇，其实他私底下呢是个非常细心的男孩子啊。在我们社团包括我们有的时候出去漫展的时候，他都是任劳任怨的。平时的话他可能说在我们平常人当中职位啊工作会高，比较优秀一点，但是他没有那种优越，没有那种特别的就是优越感吧，可能就觉得大家都是很普通，大家都是朋友。谢谢社长这么细心的推荐。好，非常感谢你。这个如果有机会来参加节目好吗？好的，为你而来。谢谢社长，谢谢。所以接下来各位要做选择了，这个男生你们怎么样呢？牵手相伴原来不晚，请考虑。请选择。哇，我们很难得第一个男嘉宾就有两个女生留灯了，来恭喜你进入男生圈里，有请七号八号。接下来哪一位先来表达一下？我觉得他人还蛮实在的，然后的话应该蛮专一的吧。八号因为妈妈特别喜欢他，最后也给了你勇气是吧？你要不要自己勇敢一点？我觉得就是你对生活工作都比较认真，然后人也是非常斯文很好的人，就是我愿意。
我愿意。哇、哦，你好害羞，但这说的话都好诚恳。你有没有什么问题想反问他们？我想问一下两位，就是在没有考虑到我的情况下，各自就是原来喜欢什么样类型的男生，大概是什么类型的？就是看两个人能不能合得来，对，就是比较有激情、有热情的男生。啊好。我自己就是比较喜欢诚实、斯文、老实一些的男生，然后不花心的。我觉得你正好符合我这个要求。哦，最后这一句很关键啊。对呀、啊，那你现在要选择，我可以给你最后5秒钟的时间。如果选择其中的一位，就可以幸福进入缘分之门。当然，你也可以选择谢谢离开。你的选择是，我直接上去。对，直接上去，好。